第一，报纸上虽然登过月份牌女郎案，但是没有描绘出每个作案的细节。这个凶手能够模仿出余翠花的每个作案细节，这说明他之前一定到过案发现场。第二，他和珍珠是熟人，他们俩的熟悉程度能让珍珠把他请到家里来，并且愿意借钱给他。第三，他拿走了珍珠所有的钱财，这说明他现在急需用钱。第四，他能迅速地杀死珍珠，并且在杀死余翠花之后单独地把余翠花吊在房梁上，这说明他很有力量，也有可能是个男的。而符合这四个条件的人，王立堂。我就说你们很有默契了吧，你们还不承认。哎，头儿，那你说凶手是王立堂，那他杀人动机是什么？很简单，月份牌女郎公司的生意因为连环杀人案一落千丈，公司倒闭，债主临门。你们是有所不知啊，我跟你们讲，这个余翠花把我辛辛苦苦一辈子办起来的公司给毁了。王立堂走投无路，于是去找珍珠借钱，而珍珠也很有钱，也就不会吝啬借给他一些。可是王立堂要的很显然不是一点小钱，因为他要让他的公司东山再起，所以他早就对珍珠起了杀心。就在珍珠要去打开保险箱的时候，王立堂就用他事先准备好的绳子在背后杀死了他。怪不得他上回信誓旦旦地说他肯定能度过这个难关。我一定要再攒一笔钱，我相信我的公司一定会东山再起，梅开二度。他之所以会这么说，那是因为他知道珍珠有这笔财产，所以他才那么肯定地认为他的公司能够东山再起。你们还记不记得巡捕房收到的一封信？那封信也是王立堂假借余翠花的名义放出的烟雾弹，所以他才用报纸上的印刷字来拼贴这封信。哎，头，我们的人一直在王立堂公司门口监视王立堂，而且他的电话也有监听。再说珍珠遇害那两天，王立堂也没有离开公司啊。你确定？我知道了，是那些衣柜。就算王立堂藏在衣柜里悄悄地逃了，可还有一点没有办法解释，余翠花为什么会把藏身之处告诉王立堂？就算他们熟悉，一个连环杀人案通缉的杀人犯又怎么会愚蠢到把自己的藏身之处告诉别人呢？除非他们的关系不只是不错，而是非常亲密。你想什么呢？王立堂公司美女如云，他会跟余翠花关系亲密？别逗了。可如果王立堂和余翠花他们俩是同伙呢？余翠花肯定是想杀死珍珠的，这不用说，但是他被全城通缉，行动不方便，他又知道王立堂在四处找钱，于是他就主动找王立堂，跟他说珍珠那儿有笔钱，你去把他杀了，那些钱就是你的了。而王立堂肯定不愿意去杀人，但他知道如果他不杀了珍珠，那笔钱就拿不到，如果他没有钱，他的那些债主不会轻易放过他，那么他的公司怎么能够梅开二度东山再起呢？王立堂犹豫不决，余翠花引诱他说，反正我已经杀了很多人了，不差这一个人。他们杀了珍珠，故意伪造成余翠花的作案现场，而王立堂既可以逃避罪责，又可以拿到金钱，这样的诱惑没有理由拒绝。只是余翠花万万没有想到，王立堂怕泄露机密，竟把他给杀了。这就全都对上了，就是这么回事儿。事不宜迟，抓捕犯罪嫌疑人王立堂。探长，我申请参加这次抓捕行动。你抓捕个屁，你又不是巡捕。我是不是巡捕？那你还配合我去引秋水找出余翠花，还让我撬箱子？我那是……嘿，我有必要跟你这个大婶解释清楚吗？我告诉你啊，我正在办案呢，你不许妨碍我公务。毛如意，你过河拆桥，卸磨杀驴啊！哎，你们俩先别吵了，好了，先别吵了。是这样，吉江为了这个案子确实付出了很多心血，但如意说的也不是没道理。这样吧，我们来全体投票决定，吉江要不要去参加这次抓捕行动，好不好？啊！同意菊香去的，请举手。
哎，你也同意了是吧？不同意啊？好吧，一票反对，吉祥可以去参加抓捕行动。门口守好，不要让任何人出来。好。找到了吗？没有，没有，没有。我找了，四处都没有发现王立堂的影子。嗯，便宜他了。收队。是。走。哪的位置踢了？王老板，到了现在这个地步，想必你也清楚，想抵赖是抵赖不了的。嗯，我晓得。王老板，说吧，你是怎么杀害珍珠的？哎。那天上午大概10点钟的时候，我去珍珠家找他。珍珠啊，还认识我吗？这不是王老板吗？哎，今儿什么风把您给吹来了？我里边请。哎，好好好。句句都是实话。最近报纸上也闹得沸沸扬扬，我都快被余翠花给搞死了。谁叫你当初收留他的？你这叫做自作自受。是，我是自作自受。哎，但是这个余翠花也真的是恩将仇报。哎，我这叫什么？应该叫人善被人欺呀。珍珠啊，你是我认识的姑娘里头混得最好的一个，你可一定要帮我度过这个难关呐。好了，我跟你讲啊，你看这个追债的，他们不仅打我，他们还放出狠话来，说我再不还钱，他们就把我送到明月那几个女孩那儿去，到下面，到阴曹地府去开月份牌女郎公司。哦，能告诉您吗？啊，我还以为王老板来我这儿是特地来看我的，这寻思着是朝我来借钱的呀。哎，我们话不能这么讲呀。是，这话又讲回来了啊。珍珠啊，你在我月份牌女郎公司工作的时候，那可是我一手把你捧红的呀。啊，到如今再怎么讲，你混到现在这么好，也有我一定的功劳吧。啊，哎，你不会是看着我被人整死而不管吧？啊，珍珠啊，
就算我求求你了，一定要帮我。王老板，您这是干嘛？这大钱嘛，我也不方便借。不过这小钱，我倒是可以借给你救救急。要不是你当初这么刻意的去掩盖自己的罪行，我们也找不到你杀人的证据。于翠花也是你杀的吧？哎，不是，我确实是对他起了杀心，但他真的不是我杀的，可以说他是自杀的。还敢狡辩？我说的都是，我说的都是实话呀。珍珠已经死了。你的大仇我也帮你报了。什么帮不帮的呀，只是大家各取所需，你不也得到了自己想要的吗？不过现在我的确需要你再帮一个忙。什么忙？为了除掉那些狐狸精，我的手上已经沾了太多的血，事到如今，我恐怕再也没有什么活路了。我不怕死，我知道自己会有这么一天，只是我舍不得秋水。你到底想要我帮你干什么？杀了我。什么？在这世上我最放不下的就是秋水，可是他现在被巡捕房的人给抓了起来，在里头为了我吃苦受罪。只有我死了，巡捕房的人才会把他给放了。你就动手成全我吧。不行，杀人是偿命的大罪。你就别装了，你刚刚不是已经杀了一个了吗？这杀一个是杀，杀两个也是杀。其实你早就想我死了吧？你就不怕这巡捕房的人找到我把我抓起来，我经受不了严刑拷打，把你给供出来？余翠花勒死之后，我才发现这无凭无据啊，根本证明不了她是自杀，所以我才把她吊起来，造成自杀的假象。但是我现在回想起来，我觉得这个女人真的是疯了，她一直在逼我下手杀她呀。你们晓得吧，为的就是让我越陷越深，最后才走向毁灭的。其实我现在倒是挺同情她的，这个女人挺聪明的，只不过选的路不太聪明。什么可怜，什么聪明，就她这种疯女人，我这一辈子就毁在她手里了。要不是她在我公司杀了那么多人，我的月份牌公司能毁了吗？
如果公司不出岔子，我哪能冒险去谋财害命啊？余翠花这个疯女人，她就该千刀万剐，该千刀万剐！想到的是你这个畜生！把她带下去吧。是是，起来走。我总是在想，是不是从一开始，余翠花就把王立堂这条命也算在内了？有这种可能。人们总喜欢去骂勾引男人的狐狸精，可没有心甘情愿被勾引的男人，哪来的狐狸精呢？哎，张探长来了！张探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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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说说吧。张探长，说一下女郎连环杀人案已经告破了，请问你是怎么破案的？我觉得这个案子可以顺利的侦破，主要是靠我们巡捕房上下这么多同事共同努力，还有社会各界的大力支持。我们现在正在做结案报告，我会选择一个适当的时间向大家公布整个案件的详细过程，请大家耐心等待。张探长，那你能不能聊一聊，在这次行动当中，你巡捕房的队伍里谁的功劳最大？对啊，张探长说一说吧。是啊，我觉得应该是毛如意和苟吉祥吧。张探长，还有其他人吗？还有其他张探长，其他人有没有啊？对啊，当然还有我们的美女记者娄珊珊小姐。哦，娄珊珊小姐啊，这次我苟吉祥说什么都不能让他们拍到，尤其是不能跟那个毛如意一起被拍到，否则我再长十张嘴也说不清楚。肥吹堵截的功夫比我们巡捕还厉害，我让你们什么都拍不到。告诉你，打死我也不跟吉祥大婶搅和一块儿去。怎么又是你阴魂不散的啊？别跟着我。我吃饱了撑的，我跟着你啊。没这功夫陪你啰嗦，这笔账回头再给你算。你往哪儿走？外面全是记者，我都看了，你出去的话就是自投罗网。那你有什么好办法？办法嘛，我倒是有一个，可是我可以，你不可以。这苟吉祥，苟吉祥，嗯，干嘛呢？我怎么办？啊，你说什么？我怎么办？我听不见。别得意，你故意的吧你？告诉你，谁说我不行，我就给你看。你等着，你等着。苟吉祥，告诉你，别再让我碰见你。各位记者注意了，毛如意巡捕在二楼，大家好好守着他，好好采访他。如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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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怕不怕，别怕了。这哪是巡捕啊，啊，这不是个逃犯吗？这摄影技术是数学老师教的呀。我来宣布一个好消息，苟吉祥在月份牌女郎杀人案中表现得非常突出，我已经向督察长提出申请，正式任命他为巡捕房的一名巡捕，而且督察长已经同意了，任命仪式就在明天。好好，督察长的脑子有病吧？啊，让一个菜市场大婶到我们队伍里来，得，咱们就别叫巡捕房好，叫菜市场算了。像我这么英俊潇洒、文武双全、这么优秀的侦探，怎么会和他一个队伍呢？啊，是不是？我告诉你，他要是到咱们队伍里来，直接拉低咱们巡捕房的智商啊！依我看，双手反对，大婶来我们巡捕房，大婶来我们巡捕房的，来我们巡捕房。哎，小田哥，嗯，今天天气不错，今天天气好好啊，是不是？当然不错了。
因为督察长已经做出了决定，改不了了。知道这是什么吗？委任状，白纸黑字。看你们赶紧想想怎么自救吧。为了表示感谢，吉祥在今天晚上会请大伙一块吃个饭。啊，一块去啊！去，必须去，好事啊！哎，那你说我们要不要准备点礼物表示一下？我觉得行，可以，都可以。我不去，必须去，打死我也不去。这是命令。你，这位，晚上都别迟到啊！哎，大家都倒酒啊！最后两道菜。哎呀，你快坐，你也坐啊！哇，齐了，坐吧，坐。来，都把酒倒上。哎，来来来来来，师姐，我给你倒。爹。哎。我们祝贺吉祥，终于心想事成，当上了女巡捕。嗯。她可是我们巡捕房里的第一个女巡捕，骄傲。来，干杯！来来来，干杯！那个，我说一句啊，你说，哎，我觉得这么多年，这个巡捕房出了第一位女巡捕啊，值得骄傲。另外呢，吉祥小姐能够来到我们巡捕房，真是给我们古板的巡捕房刮来一阵清风啊。清风，龙卷风还差不多，人家这是文采，懂不懂？有点肉麻啊！哎，是是是，肉麻是肉麻。哎，那不过以后再办案，大力就不用再扮女人了，对吧？对呀，啊，咱们巡捕房终于有女人了，不用我再扮女人了，是不是？哎，这叫男女搭配，干活不累，哎，是不是？不过话说回来了，这次能够顺利的进巡捕房，要谢谢大家的帮助。跟我可没关系啊。哎，行了啊，那个，我们今天这么好的菜，这么好的酒，话就不多说了。借吉祥一句话，所有的感情都在酒里，干了，来，哎，来，干了，干了，干了，来，哎，这样啊，今天大家都在这里，吉祥啊，为师有两句话想和你说一说。嗯，师父，您说吧。我听着呢。我们练武之人呐，为师常说的一句话是什么呢？行侠仗义。行侠仗义呀，啊！想当年啊，这个想当年呢？哎呀，爹，别想当年了，这想当年的事我从头都能背到尾了。再说了，大家都等着吃饭呢，你有话快点说吧。那我快点说。吉祥啊，你现在不得了啊，你到了这个洗衣房啊。爹。嗯，巡捕房，巡捕房。哦，巡捕房啊，这个巡捕房啊是个不得了的地方啊。啊，首先呢，你要处处想着老百姓，哎，你要把老百姓的事啊放在第一位啊。师父，我记住了。爹，我们都记住了，但是师姐一直以来这么受关照，我们得感谢一个人，就是张探长。张探长，我敬你一杯。感谢你这些日子关照我师姐。来，好，这也是吉祥他自己争气。来，哎，别光喝酒，快吃菜吧！哎，来来来来来，师傅吃菜，吃菜，来那个吃菜啊！哎呀，按理说呀，这酒，这种劣质酒，平时我也不喝，是吧？谁叫吉祥大婶今天赏面请我们大家吃饭呢？那我也赏个光，咱俩干一个，来。嘿，道上这一碗哪够啊？啊，我也听说了啊，毛巡捕对我师姐也是特别的关照呢。所以这个酒啊，必须我跟你喝了。来，跟你没关系，别跟这捣乱。
怎么着？你是怂了是吗？你还是不是个男人啊？我看你倒像个汉子，好不好？有种你就喝！啊！接着，接着呀！接着！哎呀！喝！哎，我是怕了不成？喝吧，谁怕谁啊？好，好，好，好酒量，好酒量，好好好。吃点菜，吃点菜压压。来来来，吃吃吃吃吃，来来来。吉祥大婶儿好看啊，就是太烦人。一杯敬一杯。哎呀，好了，我们巡捕房的智商都给你拉低了。等会儿，从今儿起，哎，坐坐坐坐坐，我就是你爹。啊，喝一个啊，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哎，来了，来了，我。哎，别喝了。哎呀，哎呀。哎呀！行了，别给我丢人，闭嘴吧你！哎，不好意思，他喝成这样。哎，没事没事。姐姐，嗯，等等等，不许继续喝呀！啊，咱们喝。哎，没事没事。你喝多了，不能再喝了。真的，真的不能再喝了。亚飞，师傅，陪爹喝。走吧。陪爹喝，早点休息啊！走走走，来爹，咱俩。那我送你吧。好。真的要谢谢你，如果没有你帮忙，我也不可能如愿以偿当上巡捕。你别这么谦虚了，都是因为你自己的努力，才能当上巡捕的。运气罢了。可能是因为之前我太倒霉了，老天爷眷顾一下。你的老天爷呢，其实就是你的勇敢和坚强。小的时候我就发现你是一个特别愿意帮助别人的人，细心观察力强，而且你认准的事儿就能做到最后，对吧？其实做巡捕也是一样的，往往都要揭开迷雾一样的表象，看到真相，然后抓到凶手。当然揭开这个迷雾的过程呢是很困难的，但是我相信你一定可以做到。真的吗？我真的可以做到吗？真的。谢谢你，我一定会继续努力的。不管将来的路有多艰难，我都会陪你一块走下去。小仙，你过来，你来看，这个狗小姐，是不是狗吉祥？嗯？她曾经跟你说过，她想当巡捕，莫非她真的当上巡捕了？不可能吧？她哪有那本事啊？她那人你还不知道吗？不可能，不可能。也是。他是杀我儿子的凶手，他怎么可能当上巡捕？巡捕房的那些人也不知道搭错了哪根筋，把他给放出来了。莫非他偷偷拿了钱给巡捕房了？嗯，肯定是。天大的官司，地大的银子，巡捕房那些人你还不知道吗？只要有钱，什么事都办得出来。Thank you.
秋水，月份牌女郎连环杀人案已经告破，因为你情有可原，督察长暂且放过你，你可以走了。自己的不幸遭遇而迁怒于别人，杀了这么多人，可是他杀了这么多人并没有平息自己内心的怒火，也不可能给你一个幸福的未来。他现在走了，你是这个世上他唯一的牵挂，希望你不要因为你爹曾经犯过的错误而怨恨这个世上所有的男人，请你不要因为父母的不幸就否定世上所有的幸福，那就太不值得了。你娘的悲剧就是最好的证明，可惜她不明白这些道理，所以你要替她好好活下去，你一定要过得幸福。娘，我会好好活下去的。诸位，今年有四位新成员有幸加入我们巡捕的行列。值得一提的是，我们今年还录取了一个我们巡捕房有史以来第一位女巡捕，狗吉祥，狗巡捕。好，下面我们有请尊敬的弗兰克巡长为新同事们颁发聘书。有请第一位学员。张恒到。出列。是。第二位新学员，张文，到，出列。是。第三位新学员，李成，到，出列。是。下面有请第四位新学员，也是今天的最后一位，狗吉祥，出列。必要再次提醒你，任命女巡捕的事情本来我是不赞同的，是你一定要坚持，如果这个女巡捕将来出了任何问题，你都要承担全部责任。属下明白。站长，你说这狗吉祥他真的行吗？这上海滩可从未出现过女巡捕啊。在您之前，巡捕房也不是没有过华人督察长吗？相信我。吉祥，哎呀，谢谢啊，吉祥，太厉害了，太棒了，第一个女巡捕，恭喜恭喜恭喜！快看，哎，看看什么样？可别高兴得太早。从今天开始，你在巡捕房就是我的下属。我不会因为你是我同学，或者说你是个女的，对你有特殊的待遇。我会对所有人一视同仁。放心吧，我一定会好好查案，不会辜负大家对我的期望的。
好，不就是一个女巡捕吗？至于这么殷勤吗？哎，行了，你一边待着去。哎，厉害厉害厉害！恭喜恭喜！哎，把皮肤还给你啊！恭喜啊！恭喜恭喜恭喜啊！如意，突然想起一件事，听说你这次办月份排女郎的案子输给了苟吉祥。谁说的？人是我抓的，重要线索也是我提出来的。苟吉祥只不过走了狗屎运，立了点小功而已。哦，那我觉得也不对啊。你堂堂的巡捕，他之前还是个家庭主妇呢。是啊，所以不能相提并论。哼，口气倒大得很。我只是希望你以后办案的能力也跟你的口气一般大。对了，沈墨初的案子有线索了吧？是骡子是马，该拉出来溜溜了。放心吧，这个案子我一定能破。不聊了，我要让那个吉祥大使对我顶礼膜拜。办案了。墨初，我来看你了。告诉你一个好消息，我当上巡捕了。相信用不了多久，就会找到杀害你的凶犯。我一定会替你报仇的。你怎么来了？你来这儿干嘛？这儿不欢迎你。我是来祭拜一下墨初，想让他安心。我一定会替他报仇的。我哥不需要你祭拜，你别以为你当了巡捕有什么了不起的。我告诉你，你在我们沈家人眼里永远都是杀人凶手。小仙，墨初真的不是我杀的。你总是这样误会自家人，墨初在九泉之下也不会安心的。你还真不把自己当外人啊，这话亏你说得出口。你放心，我哥是不会把一个杀人凶手当成自家人的。你可以走了。小仙，你和娘一定要保重身体。现在杀人凶手还没有找到，我担心。我谢谢你啊，只要别再让我们看见你，我们就会好好的。进来。涛儿，找我有事儿，不是跟他有关系吧？谁想跟你有关系？巡捕房沈墨初的案子还没有破，这个案子肯定是要由你来破，这个就不多说了。吉祥，我相信你一定也想查明真相，为你的丈夫报仇伸冤。所以在这个案子上面，你们俩的目标是一致的，而且在月份牌女郎杀人案中，你们俩的合作也非常的默契，所以我打算让你们俩一块儿合作来把这个案子给破了。不行。